台南市渔业生产的面积广阔，丰富的渔产资源，互咱市的水产养殖、甲日加工业发展。市府积极推广在地优质渔产品。伫个2024年，辅导渔产合作社来参加澳洲的食品展。伫个今年开春，马上迎来第一批的订单。上好伫个客家先转国际公司来正规，准备要销往南半球的澳洲。水果外销现在已经慢慢都已经很固定了，而且这个模式确立了。但是我们的水产品的外销这次是打了一个大胜仗尤其澳洲本身也是四面环海，那它的农渔业都非常发达。台南的水产品能够进军澳洲，这个真的是让人家非常鼓舞的事情。大家以前都想要吃澳洲大龙虾，可是我们可以吃台南虱目鱼，让澳洲人吃台南虱目鱼。所以说这些水产品一定希望也期待能够开出这个新春第一炮之后呢，也能够持续稳定的销售到澳洲。那我相信先转一定能够把这个品质维持住，而且是推陈出新，能够让澳洲那边的华人，甚至澳洲那边的白人都能够品尝最好的台南水产品，也来自先转。市长强调，台南过去推动水果的外销国外模式已经确立，接续将优质的水产外销，尤其这届研发生产有鲜鱼组、鱼皮、甲的鱼板等商品，首次上市就得到澳洲通路商的介意。2025年第一张的订单顺利来封柜，要销往澳洲，相信上架以后一定会造成抢买人潮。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